三八服务奖七名，刘梦佑、谢玉堂、谭怡恩、黄庭伟、苏新平、黄建祥、王俊彦，请上台领奖。这个奖项呢，我们邀请我们的毕业校友啊，戴贤文，也是潮州呢高中的主任，希望同学呢跟我们的校友学习，以后呢有机会服务我们教育界。谢谢戴主任，恭喜。